如果你最近在跟踪美股科技和太空赛道，大概率会被这2天的消息搞乱节奏。一边是 SpaceX 估值单日暴跌16%，MSCI 直接把 ESG 评级打到 CCC 级200亿美元机构债券，引发债务危机讨论。连新建试射延期都被解读成技术遇阻。另一边是马斯克3天之内连出数个大动作，从机器人量产到太空货运首飞，每一件都不像资金链紧张的公司会做的事儿。你如果只盯着标题看，很容易一边觉得马斯克神话要破，一边又看不懂他为什么还在全速扩张。这期视频我们不站队多空，也不猜短期估值涨跌，而是把这一连串事件拆开看，市场恐慌的理由到底站不站得住脚？马斯克连续抛出的动作到底是救场还是布大局？以及为什么说你现在看到的 SpaceX 可能根本不是一家航天公司？把这些逻辑理清楚，再看接下来的科技赛道定价，就不会被单日的情绪消息带着走。欢迎来到逻辑棱镜，我是小罗。这里不追热点喊单，只用产业数据、供应链线索和商业闭环逻辑拆解美股科技与 AI 产业链的真实走向。先从市场喊得最凶的 ESG 降级说起。很多人把 MSCI 把 SpaceX 评级下调到 CCC 当成基本面恶化的明确信号，甚至直接和债务风险绑定在一起。我先提醒你，这里最容易看错的地方就是用传统工业的 ESG 标准去衡量太空基建公司。你可以回想一下 ESG 的整套评级框架，本质上是为成熟制造业、消费业和互联网公司设计的，考核的是碳排放、员工权益、公司治理合规性这些可量化的指标。但航天发射本身就是和物理规律较劲的行业，火箭推进剂的消耗、试闸过程中的物料损耗都是技术迭代的必经之路。你不能用评价一家消费品公司的标准去评价一个正在搭建人类跨行星基础设施的企业。这就像100年前美国修建跨州铁路的时候，也有人指责铁路公司破坏环境、债务高企，但回头看，正是铁路网络重塑了整个美国的经济地理。现在的太空基建就处在当年铁路刚起步的阶段，用当下的 ESG 标尺去量，自然处处都是问题，但这不是公司的问题，是标尺本身装不下新的物种。你甚至会发现，很多传统能源公司的 ESG 评级比 SpaceX 还高，但这显然不代表前者的长期价值更高。你要是把评级下调当成利空出尽，反而会错过更核心的变量。紧接着第二个恐慌点是星舰试射延期，不少媒体把延期等同于技术卡壳，觉得星舰的研发进度远低于预期，所以估值才会被杀跌。你如果只看延期2个字，很容易用普通科技公司的项目交付逻辑去套 SpaceX。我一直觉得华尔街对科技公司的认知惯性在硬科技领域最容易失灵。互联网公司做软件可以定好上线日期，加班加点赶进度，最多就是上线后修 bug。但火箭是物理世界的产品，每一个焊缝、每一台发动机的工况都要服从物理定律，容不得半点凑合。SpaceX 的研发逻辑从来不是按时间表交差，而是用最快的速度试错。当年猎鹰1号连续3次发射爆炸，外界都觉得这家公司要倒闭了，结果第4次成功入轨，直接奠定了商业航天的起点。猎鹰9号做1级回收的时候，也是在海上平台炸了一次又一次，每次爆炸都被媒体唱衰，但每一次炸完 SpaceX 都能拿到极限工况下的真实数据，迭代速度反而越来越快。猎鹰9号现在能做到1周多次发射，火箭重复使用10几次，靠的不是一开始就设计完美，而是一次次试错堆出来的工程经验。这一次星舰延期本质上也是同样的逻辑，在地面静态点火测试中多验证一轮发动机的极限状态，多排查一遍结构应力的风险，比飞到半空再出问题成本低得多。市场习惯了互联网公司按时发版本、按时交财报的节奏，碰到这种硬核工程的迭代方式，就会产生强烈的认知错位。这一步认知差恰恰是后面所有误判的起点。然后是争议最大的200亿美元机构债券，几乎所有看空的分析都把这笔发债解读成 SpaceX 资金链紧张，不得不举债续命的证据，甚至直接用上了债务危机的说法。我当时看到这个说法，第一反应不是认同，而是去翻它的资金用途说明。如果一家公司真的陷入债务危机，发债募集的资金首先会用来补充运营现金流或者偿还到期旧债，说白了就是拆东墙补西墙。
但 SpaceX 这笔200亿债券的投向非常明确，一部分用于星链第2代基站的全球部署，一部分用于德州新建基地的产能扩建，还有一部分投入地面分布式数据中心的建设。你仔细品品这个资金去向，就会发现它和当年亚马逊发债扩建 AWS 的逻辑几乎一模一样。亚马逊当年盈利微薄，却不停发债砸数据中心，外界也说它负债高不赚钱，结果 AWS 长成了全球最大的云服务商。早年的债务全部变成了别人复制不了的基础设施资产。对于重资产的基础设施公司来说，用长期债务置换股权其实是非常常规的操作，尤其是在利率下行周期，发债的成本甚至比股权融资更低。SpaceX 现在做的就是用低成本的长期债务去撬动未来20年的底层资产。很多人只看到负债表上的数字增加，没看到对应的资产端正在快速沉淀，更没看到这些资产未来能产生的现金流。这才是市场对这笔债券最大的误读。看懂了资金去向，你才能看懂马斯克接下来的牌到底有多大。讲到这里，如果你也习惯跳过新闻标题去挖产业背后的资金流向和产能变化，不妨订阅一下逻辑棱镜。后面我会持续跟踪星链算力网络的落地进度， Optimus 的量产爬坡数据，以及太空制造产业链的早期订单，所有内容都只围绕真实的产业线索，不做情绪式的多空喊话。我们接着往下拆，看看这几张底牌拼起来到底是怎样一盘棋。过去72小时里，马斯克真正打出的几张底牌，没有一个上了头条的醒目位置，但每一张都在往同一个方向铺路。第一张底牌是 Optimus 人形机器人的量产计划。根据德州工厂的最新进展，今年8月左右，擎天柱的月产能会爬到5000台。消息出来之后，很多人第一反应是质疑，现在人形机器人连成熟的商用场景都没有，量产这么多卖给谁？难道堆在仓库里吃灰？我更关心的不是机器人现在能做什么，而是机器造机器这件事儿一旦跑通，会彻底改写制造业的成本曲线。你要知道，现在的工业机器人全都是专用设备，一条产线只能做一类产品，换个品类就要重新调试，灵活性非常差。但人形机器人是通用执行终端，理论上可以适应绝大多数工厂的工位，每月5000台是什么概念？全球头部工业机器人厂商的单品类月产能大多也就在几千台的量级，而 Optimus 作为通用人形机器人，刚爬坡就摸到这个量级，意味着它的供应链成熟度远超市场预期。一旦量产规模上来，单台成本会快速下探，从现在的几十万美元逐步降到几万美元，甚至更低。当通用机器人的成本低于一个产业工人的年工资时，整个制造业的用工逻辑都会被彻底改写。当月产5000台的产能跑起来之后，最先落地的场景根本不是 TOC 消费市场，而是马斯克自己的产业链内部。一部分机器人会直接留在机器人工厂里，参与生产更多的机器人，先验证机器自我复制的成本闭环。另一部分会输送到特斯拉的整车工厂 SpaceX 的发射场，替代人工完成焊接、搬运、检测这些重复且危险的工序。很多人用人形机器人的消费级售价去衡量它的价值，其实它第一个核心作用是给整个生态降本。当工厂里的工人逐渐被通用机器人替代，制造业的人力成本会进入断崖式下降的通道，而最先享受到这个红利的就是马斯克旗下的所有实体产业。这张牌的真正威力要放到整个生态里才看得清。第二张底牌就是刚才提到的分布式算力网络。200亿债券里有相当一部分会投到星链带宽升级和全球地面数据中心集群上，最终的目标是搭建一张覆盖全球的分布式 AI 算力网，支撑 XAI 下一代 Grok 大模型的训练。你如果只把 XAI 当成一个和 OpenAI 竞争的大模型公司，就太小看这张算力网的价值了。现在全球的 AI 超算基本都是集中式的，建在几个固定的数据中心里，耗电巨大，散热成本高，而且存在单点故障的风险。一旦某个区域断电或者出现网络故障，整个算力集群都会受影响。但星链加分布式数据中心的组合完全跳出了这个框架，哪里的电价低，哪里的气候适合自然散热，就可以在哪里部署算力节点，通过星链的低延迟宽带网络，把全球分散的算力调度成一个整体。它不需要依赖某一个国家的电网和基建，只要有卫星信号覆盖的地方就能接入算力网络。
而且这张算力网还有一个被所有人忽略的优势：抗断网高韧性。对于很多网络基础设施薄弱的地区，或者对数据稳定性有要求的企业来说，不依赖地面光缆的星链算力网是不可替代的选项。这部分市场需求现在还完全没有被定价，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 XAI 的算力成本会比集中式超算低得多，而且韧性更强。更重要的是，这张算力网未来是可以对外输出的，就像亚马逊当年把自己用的电商云能力开放成 AWS Basics， 也可以把这张分布式算力网开放给全球的 AI 公司、科研机构，按算力使用量收费，变成稳定的现金流业务。市场现在给 SpaceX 估值，基本只算了航天发射收入和星链宽带订阅费，根本没有把分布式算力业务的价值算进去。而这还只是算力这一层的想象空间。第3张底牌是 Starfall 货运返回舱的商业首飞。很多人没太关注这条消息，觉得无非就是个货运飞船，和以前的龙飞船没什么区别。但我要告诉你，很多人对太空经济的理解还停留在发射卫星和载人旅游，但真正能撑起万亿市值的是太空制造。在微重力环境下，人类可以生产出地面永远做不出来的产品，比如纯度极高的半导体晶体、结构更均匀的生物医药、性能更强的特种合金。这些产品的附加值极高，以前之所以没法商业化，核心瓶颈有2个：一是发射成本太高，送原料上太空的费用贵到离谱；二是没有成熟的返回能力，造出来的东西没法批量运回地面。SpaceX 的星舰已经把发射成本打下来了一个数量级，而 Starfall 货运返回舱就是要打通第2个瓶颈。当低成本常态化的天地往返成为现实，轨道工厂就不再是科幻概念。比如现在高端芯片制造需要的特种光刻胶晶体，在地面重力环境下很难做到完美的晶格结构，而太空微重力环境下生长的晶体，缺陷率能降低一个数量级，还有一些靶向抗癌药的蛋白质结晶，在太空环境下能形成更精准的结构，药效会大幅提升。这些产品的单克价值堪比黄金，只要天地往返成本降到足够低，商业化会比所有人预想的都快。SpaceX 可以直接在近地轨道舰制造工厂生产高附加值产品，再通过货运舱运回地球销售，这是一个完全独立于航天发射的全新赛道。你别觉得这件事很远，现在已经有生物医药公司和半导体企业在和 SpaceX 洽谈微重力制造的合作。一旦第1条商业化生产线跑通，整个太空经济的估值逻辑都会被重写。到这一步， SpaceX 的边界已经超出传统航天公司了。第4张底牌是 Chmouny 正式登陆欧洲市场，开始推进区域内的支付合规落地。这条消息单独看没什么冲击力，甚至很多人会觉得一个社交平台做支付能翻起什么浪。但这一步如果看不懂，你就永远会觉得马斯克的公司都是各玩各的。你可以想一下，不管是星链的全球订阅费、分布式算力的租金，未来太空制造产品的销售，还是特斯拉的车载服务、充电网络收费，所有这些业务都需要一个底层支付入口。如果每一项业务都单独对接各国的支付体系，成本会非常高，而且数据是割裂的。欧洲是全球支付合规要求最高的市场之一， GDPR 和金融监管的严格程度远超其他地区。Chmouny 能率先落地欧洲，说明它的合规框架已经跑通，接下来只需要快速复制到东南亚、拉美等新兴市场，就能快速搭建起全球支付网络。更重要的是，它不需要和本地支付工具正面竞争，只需要服务好自己生态内的用户和企业，就足够撑起庞大的交易量。Chmouny 的核心目标从来不是和当地的支付工具抢 C 端消费市场，而是给整个马斯克生态做底层清算系统。用户用一个 X 账户就能支付星链套餐，租用算力购买特斯拉服务，甚至未来交易太空制造的产品。所有的资金流、数据流都在同一个体系里循环，形成一个完全闭环的经济体。这就像当年腾讯用微信支付打通了整个社交内容电商生态，阿里用支付宝串联了电商和金融服务。马斯克是在用 X 的支付能力，把航天、AI、机器人、电动车这些看起来不相关的业务全部串成一个能自我造血、自我循环的整体。4张牌拆开看，各有各的赛道，各有各的故事，但拼到一起，你就能看到一个非常清晰的终局。
SpaceX 负责太空运输和天基通信基础设施 ，xAI 提供通用智能能力 Optimus， 人形机器人负责物理世界的执行 ，X 平台承担流量入口和支付清算，特斯拉则落地智能汽车和能源网络。这根本不是几家独立运营的公司，而是一个覆盖了数字世界、物理世界甚至近地空间的超级生态系统。普通人看 SpaceX 是航天公司，看特斯拉是车企，看 xAI 创业公司，但马斯克从一开始就是把它们当成同一个系统的不同模块来搭建的。你可以想象一下未来的场景，近地轨道上的太空工厂生产高端材料，通过 Starfall 运回地面， Optimus 机器人在地面工厂里组装产品，由 xAI 的大模型调度生产计划，星链网络把全球的工厂、数据中心、终端设备连在一起，所有的交易都通过 X 的支付体系完成结算。这不是科幻电影里的画面，而是正在一步步落地的现实。我一直说，看科技巨头不能单看一家公司的财报，要看它有没有能力定义下一代基础设施。100年前是铁路和电网，50年前是互联网和个人电脑，20年前是移动互联网和云计算，而现在下一代的底层基础设施正在被一点点拼接出来。市场之所以会给出悲观定价，会因为一次评级下调、一次试射延期就恐慌性杀估值，本质上就是因为大多数人还是用单个行业的估值模型去套，看不到跨行业协同的长期价值。这种认知错位在伟大公司的早期从来都不新鲜。当年亚马逊开始做 AWS 的时候，华尔街都觉得一家电商公司不好好卖货，跑去做云计算是不务正业，估值里根本不算云业务的价值。特斯拉刚推出 Autopilot 的时候，也有无数人觉得车企搞自动驾驶就是蹭热点，本质上还是个卖车的。直到这些业务的现金流真正跑出来，市场才慢慢反应过来，重新给公司定价。现在的 SpaceX 甚至整个马斯克生态就处在同样的阶段。市场纠结的暴跌、评级、延期，放在10年的维度里看，都只是微不足道的波动。真正决定长期价值的，从来不是短期的估值涨跌，而是这家公司有没有在做增量的事儿，有没有在搭建别人复制不了的基础设施。如果你认可这种跳出短期情绪，从基础设施和产业闭环看问题的视角，欢迎订阅逻辑冷静。我会持续追踪全球科技巨头的底层布局，用产能、订单和现金流验证每一个产业故事，陪你看懂下一轮技术周期的真正主线。你觉得马斯克这套跨公司的生态布局是能落地的下一代基础设施，还是只是资本层面的故事拼接？这个分歧决定了未来很长一段时间的定价逻辑。评论区可以留下你的判断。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以上内容都只是基于公开信息的产业逻辑分析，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太空经济、通用机器人和分布式算力都还处在非常早期的阶段，技术迭代的节奏、政策监管的变化、商业化落地的速度都存在大量不确定性。市场有风险，每个人的资金情况、风险承受能力和判断周期都不一样。真正做决定之前，还是要回到自己的研究和判断里。我们能做的从来不是预判每一次涨跌，而是在嘈杂的消息里认出哪些是真正的长期变量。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